同时跳水皇后，看完福宁霞的丈夫，再看看郭晶晶的丈夫，差距太大。福宁霞与郭晶晶曾是中国跳水天团中两位天后级的人物，两位冠军有诸多相似之处，但退役后的婚姻生活却有很大不同。福宁霞嫁给了有过一段婚姻大自己27岁的梁锦松，一时间让很多粉丝惊讶不已。尽管梁锦松事业有成，毕竟已经年近70，而福宁霞才39岁，两人结婚后育有一女二子，如今表示还要第四胎。福宁霞一家和老公一起跑马拉松，福宁霞和丈夫相比起来，郭晶晶夫妻则是男才女貌，丈夫霍启刚不仅事业有成，而且年轻帅气。据说霍启刚对这位冠军妻子崇拜又疼爱，郭晶晶嫁入豪门的生活相当幸福。郭晶晶和霍启刚两人还在真人秀上大秀恩爱，郭晶晶近照郭晶晶和儿子